累了充充电，来瓶外星人。本节目由外星人电解质水独家冠名播出。加入芒果 TV 会员，抢先看正片，尊享超前彩蛋。名侦探俱乐部，打开芒果 TV 会员频道，开魔盒，畅玩真心典藏卡。本季大侦探设置侦探排名榜，每期由代理会长根据游戏结果发放由外星人电解质水提供的侦探徽章，玩家根据徽章数量进行排位。最终侦探排名前4的玩家将获得本季名侦探俱乐部闪耀侦探称号。侦探徽章结算规则如下：单期投凶时，侦探可以在2轮各投出1票，共计2票。侦探助理及其余玩家可在第2轮各投出1票。若检举凶手成功，投票正确的玩家各获得1枚徽章。侦探若2轮都投对，则额外获得1枚徽章。若检举凶手失败，则真凶获得6枚徽章。此外，每期将由内投选出1名 MVP 玩家，代理会长可投2票，玩家每人可投1票。MVP 玩家将额外获得1枚徽章。代理会长作为侦探排名发起人，拥有外星人电解质水提供的侦探徽章的发放权，不参与最终排名。上一集，众人因7年前杨步窟村发生的凶案，收到郭打听的邀请，来到杨步窟村再探旧案，却因屋外狂风大作而留宿于此。又有人出事了！不料，怎么了？106有人出事了！106有人出事了！出什么事了？哪出事了？竟发现郭打听死在祠堂的106房间内，侧躺于地面上，后脖颈被烛台的尖端刺入，疑似为致命伤，尸体尚有余温。经过初步排查，凶手就锁定在前来参加聚会的何好眠、张福来、荣一麦、大世界、陈星、熏火烧6人之中。我就在那儿听着有人敲门，屋里有一种打斗的声音。还有那种熏听到的声音究竟来自于哪里？这个楼下面这个屋不是楼下的106，所以106那个声音是跟这个屋里发生的事一点关系都没有。死者和7年前的案件有何联系？出现的那个人是郭打听，那就是用别人上的他的号，就是等于现在死的那人其实不是郭打听，非常有可能他是另外一个身份。其他嫌疑人又隐藏着什么秘密？祭司徒弟带着这2个人，他们身上贴的这个符，愿3面羊，带然后走直接把他们恶念。2个摁在了供台上，他就拿匕首把这2个人给杀了。哦，所以不是杀羊，杀人呢那是。被净化的人其实都已经被杀掉了。然后我太害怕了，我就跑出来，他们就来抓我。我不是写了好多符藏在身上了吗？我躲的时候一不小心，就有一个符就粘在了一个人的身上，他们的注意力就开始在那个人了，把他当作是羊。我就知道，如果我想跑出去，我就得不停地往人身上贴这个羊符。啊，这就是我在牢里听到外面有很多抓羊的声音。我也听到了。我后来才知道，因为大家以为这个村来了很多的羊，就开始疯狂的乱追逐羊，推推搡搡，然后就撞倒了火把，又撞倒了各种香炉，然后导致了全村的大火。哦。所以你喊完不要杀羊之后，你就晕倒了吗？我退出之后我没醒，我就痛苦的在那，我就说那不是羊，那是人呐。我是02被拍醒的。被谁？被郭。郭是18.01分，主动退出的。
18.01就是你强制退出之后，他马上就跟你出来了。他说：“你为什么说不要杀羊？你刚才说那是人不是羊是什么意思？”哦，他听见他说猫话了。对。收到这些证据之后，我觉得他找我们来，其实也不是他最重要的目的。他真正的目的不是找那个凶手，他是找那个，应该是还是跟这个村子里的东西有关。有可能。这个机器啊，比如说人多了之后，它能构建一个很完整、相对真实、还原的这么一个东西，所以他要找我们去入梦，是为了他有他的目的，他要寻找他想要知道的秘密。是。最后就是在一个茶水间，发现了有一个呼吸清新剂。针对于各种 PM 粉尘，应该就是他的。对啊，就说明他确实有病。是你吃药了吗？确实有病，没吃呢。这病啊，他不提他没有，一提马上就有。你说这病奇不奇怪？就这些。好 ，OK， 谢谢。我最后去了206。和下面的禅室，在206发现了一个进化对象，就是这些。这里面呢有橙子，它是在187年被进化的。事实上，我们现在知道这些人都没了，被杀掉了。然后这里有个卷宗，上面写着是：身为祭司，我发誓。终身守卫村庄，对三面羊的神圣信仰，绝不容任何村民心生杂念。哎，蕴藏在禅室的神力，只流传于祭司一脉，世代守护三面羊沿河诞生的开启秘密。有6个就是指纹，等于祭司第6代了。我们在禅室看到了他的尸体，尸体身上没有别的东西，致命伤就是背后被烛台凿的这一下。都爱打后脑勺。这个烛台的底部有非常有仪式感的羊符。杀人的。这个房间里面还有好多烛台做祭祀用的，我觉得是祭祀用的啊。他的衣角。有血迹，地上也有血迹，就是从烛台流到地上的一个血迹。但是这个衣角不是那种像脖子上流到，好像是粘到这儿的。最精彩的是，郭打听的手上有 T 字的符号，身上。哎 T 什么意思啊 ？T 集团的呀。郭的身份是 T 集团的人，他不是郭打听。但是郭打听一直就长那样啊。是这样的啊。就是我们回忆中是大家记忆共同构建的一个郭打听的形象，那个肯定是记忆中真实的郭打听嘛。不是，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找我们过来的这个人，他是 T 集团的，他需要我们通过入梦的方式还原之前的这个场景，然后他以另外的一个身份介入进来，寻找他想要寻找的秘密。这个是这个 T 集团的这个人要做的事儿，我觉得有道理。然后呢，就是有一个很精彩的事情，就是我们把这个禅室的门，它不是被3块很厚的木板钉住了吗？旁边有一些手套，然后我们就把它掰开了，掰开之后打开门，
是一扇隔音石墙，非常的厚。首先，我不觉得这个石墙能动，我感觉它是被气死的。另外一点呢，就是军10点钟在106门口听到的声音，一定不是在这个空间听到的。也就是说，蚕室发生了打斗，墙是隔音石墙，这外面就是听不到。那个房间应该已经不是106了。凶手他当时要熏听到那个嗯是为了什么？他所谓的这个声音和尸体位置的区别，就是为了混淆。人可能他早就杀了。而我们现在为止，106的那个锁的门没有找到钥匙，所以打开106的门，我们不知道会看到什么。别开了，看多了心里也是事儿。然后呢，底下就有一个壁炉，壁炉上面呢就有3面羊，就是1角羊、2角羊、3角羊。它那个壁炉呢，我们就觉得那个板儿啊不是那么的实。这个呢，其实就是所谓祭司们要誓死守卫的秘密。世代守卫3面羊沿河诞生的开启秘密。沿河诞生的秘密，其实我们已经知道了。所以我就依次按1角羊、3角羊、2角羊，30秒之后那个板就开了。哦，开了！那个密室的地上有血迹。哎，你看这里有血。哦，这有拖行的痕迹，它整个是从那个血迹一路这个完整的痕迹到这儿。哎呦喂！那是案发现场。然后呢，30秒之后，这个门关上了。而这个门一关上之后呢，有一个木台就自动的伸了出来。这个木台下面有几本书，好像台阶的样子。然后你可以看，人可以这样踏上去。哇，那么好玩啊！这个是梯子。踏上去之后，在屋顶非常非常高的位置，有一个被拽下来的盒子的一个木板儿，它的背面写的就是所谓神力的秘密。蕴藏在禅室的神力，就是这个秘密。什么秘密？是什么秘密啊？人的认知乃是人存在于世间的根本。这什么意思呢？就是所谓存在，它的根本，对人的角度来讲，不是这个桌子，这个桌子不是根本，是你认知的这个桌子是人所在的世界的根本。明白。就我看山是山，我看水是水，我看大张伟是大张伟。对，你认为是什么就是什么。就是人只相信自己看见的。注文与符号可共同影响人的认知，注文对人洗脑，可让聆听注文者对诵念者说的所有话坚信不疑。配合符号的使用，能让聆听注文者对贴有符号的人产生错认。它好像是2重意思，一个是我跟你说咒文，我可以让你干什么干什么去，有了咒文，然后我把你这个符贴到他身上，我就不需要再告诉你这是羊了，我就认为它就是羊，它就自动看成羊，他就会对他有一个错认的认知了，就是洗脑了。这个可以解释为什么所有人会把人当作羊，还有就是为什么人会在进化之后把一个人当作另外一个人。那就是我被他洗脑了，所以我深信不疑吗？对。请注意，它最重要的是视力和听力。我要看到符，听到
注文。请问我当时为什么我说他们是人不是羊？我为什么没有被洗脑？你听不见是吗？因为我听不见。愿三面羊，带走恶念，必有羊不枯村。不要杀羊！所以我非常清晰的看到是2个人，他们被拉出去了，按在供台上就给拿匕首给杀了。所以我没有被错误洗脑，包括组长，组长也没有被洗脑。他选择性的有开关功能的人工耳蜗，当他要保持清醒的时候，他关掉，他就不会产生错认，他会知道什么人是人，什么羊是羊，谁是进化者，谁是来顶替进化者的人。他本来有这个病。而且他这个病应该是他们族长一族的一个意外，因为如果祭司一族掌握这个秘密的话，其实千百年来族长也不知道这个事儿。对啊，突然在族长这一族里边出现了一个先天听力有问题的小孩，然后他就醒了。啊，你别糊弄我了啊！我知道怎么回事。所以他们可以，所以他可以跟祭司达成新的交易。所以所有的这些疑团其实都是可以解决的。为什么被进化的人会以为自己是另外一个人？橙子弟，柚子哥。为什么在这个村子里面把羊当作图腾，当作是吉祥的象征，但是对羊又很不好？就是所谓的一个人的认知错乱，他通过一些声音和一些符号，也是一种方法对人催眠。明白。然后呢，就是这个机关，这个机关呢，我觉得是对于凶手作案的这个时机，它其实是有一定限制的。30秒后开门，按下木台收回隔音石墙内，按下这个黑色的这一块。请注意，门开后30秒会自动关闭，木台复位。而一旦这个门关闭之后，它就必须再按一次，木台收回30秒之后再开，所以就是从它开门关门，它都永远有个30秒的时间。我现在想了一个啥手法，就比如说你对这个文特感兴趣，我知道这个事儿，因为 T 他主要想找的可能就是这个组长的秘密。我说我知道了，我把他约到这屋，然后我就给他开这儿，我说就在那屋里呢，你去吧，就在那上面。然后这时候比如说我在外头站着呢，他在那屋里呢。其实那个书踩着那个梯子，然后站着那个柜了，对吧？如果我在外头摁，隔30秒之后，那个柜子就收回去了，它就掉下去了，他就直接摔着了。哎，也是。我其实觉得他就是摔着了，在屋里头。因为那其实挺高的。哎呦，小心啊！怎么开呢？不，就是站在这上，就是站在这上。多高呢？就是什么人？我这站着都有点迷糊了。那头磕着了是吧？然后头就磕着了。磕完了给他拽出去。这样的话，他就可以解释2个人在屋里的时候，他怎么样去解决对方对他的防备心。对。现在其实凶手可以在外面操作。对。把门打开，木台自然就收进去了，收进去这人就摔下去了，从那么高摔下去了。对，摔下去之后那个位置，血迹的位置刚好是一个人会摔下去的位置，所以我们可能还要检查一下他到底有没有别的伤。他后脑勺肯定是磕了一下，我感觉。地上是有一个拖行的血迹的。按你这么说的话，就是因为第一滩血是磕的那一下留在那儿的，然后拖到那儿，然后在外边
在外头给他刺死就完了，拿那一钉死了就完了。我觉得现在是这样的，首先我们解决了几个疑问，就是我看得见，你们看不见小孩是怎么来的？然后为什么这个村子又没有羊？然后呢，又经常有羊，然后呢，羊又会被杀掉？包括我觉得我们也解决了，就是进化怎么进化的？进化到底什么意思？为什么有的人进化之后完全连身体的一些疾病，就是体征都变了，变了，换人了，直接就我觉得我们接下来首先第一点解决这个动线的问题，因为就非常短的时间，它如何出现在我们面前？还有就是101，也就是张的房间，他在每天录自己酒醉心情履历的时候听到的那个噼里啪啦。请注意，201是没有人的，它楼顶是谁？那上面是什么地方？因为首先今天又没有侦探，所以今天继续不投票。哦，我们继续搜证。我想我们先去看一眼他的尸体，然后呢再去锅那翻翻看他到底是谁。我们下去看一眼。OK， 谢谢。不会下去，里面又多了几个人吧？我的粉丝，特别有的书迷，我要跟他们见面了。艺术家您请。艺术家有点害怕，等会儿。这艺术家怎么有点怂呢？艺术家本来就怂，哎呦！你笑，你让我笑的腿都软了。我都不知道这里头什么样。里面是墙。他是被气死的。我们检查一下他到底有没有别的伤。哎，这有血迹，皮夹克上，这都有呢。他这个是这么的一个血迹，对吧？对。哦，那就是用它包裹什么东西，是不是？把他的头包上拖过来。对，其实垫过，要不然地上会有更大量的血迹。他把这个整个扣住他的头，所以那个里面才有血。脖子上粘到这的啊。看一眼他有没有别的伤。还有那种掉下来的那个伤吗？没有别的伤。让你们自己玩一个整套的1、2、3，摁下去。啊，来，我摁了啊！1、2、3，好，开门。来了，打开了。来，进来吧，慢点啊。这是拖过来的吗？你看，30秒之后，这个关了，这个开了，这个就会出来，它就成为一个天然的台阶了，就这么一步一步踩上去，然后就这么踩。哦。他会摔，有可能他这个书也放在这上，他没有脚倒了，他才会摔下来。多高呢？这个书得放在这上，要不然不够，这个高度不够。对。我试一下在外面啊。
现在是不是那个鼓出来了？出来了。你一个人站在这上。但是他头没有摔破。哦，里面都血。你看这个烛台，这儿有，这边有3个，这边有2，照理来说可能这边也是3个。他肯定是在这儿就被扎了。他就是直接掉下来，直接扎上了。等于说他迅速的抽空了，他就摔了，直接这么倒在这儿。我看一眼外面的烛台。哦呦，这个里边的羊都是羊头，整个是朝外的，这个是摇头朝内的。跟死者后脖梗完全一样的。它不是里面这个扎的，它是被外面扎的。但是这儿的血怎么是什么呢？他头上又没有流血。他摔下来，他拿着外头的进来，直接进来就扎他了。因为他这时候最虚弱，他就带着这个锥子进来。还有这个，我一直觉得很奇怪。我也觉得这个门很奇怪。能关上哦，那就是说这个人本身藏在里头，对不对？然后他在这儿藏着，这儿一个人在这儿，然后他把他约这儿了。他要藏在柜里藏很久，没必要啊。你真棒。咱们先去把106开了。刚不说有个房间是空的吗201，你看这个门没有打开过。201打不开啊，打不开，锁死的。哎，这是什么意思？他们也不去我这屋看看吧？我那屋有那么多玄机，我现在说出的话，消失在空气之中，根本没有人听得见，没有人听得见。没准106打开就是一堵墙。你这很简单，你下面扫一下你就知道了。拿棍儿，这是哎，只要拿这玩意儿吧。这是一个很深，蛮深的，它是里面是有空间的。来，去锅那屋，可能钥匙在他这儿。这房间打开就行了。我觉得我这夹子必有用处。东北夹子，这夹子必有用处。哎，这地板翘起来是怎么个事儿？哎，哦，笔记本，你真棒。猪仔资料，这是 T 集团的一个东西。哎，这儿有一个重要的，阿魏，男7岁 ，H 市的银杏大仔999号。阿魏，其实是你被净化之前，你真实的你的记忆。就是我。你是阿魏。哦，你也是被拐的。好，你可以找到家了。那我回去了。你回去吧，走吧。飞机能拉我一下吗？
你咱俩没有亲情了，这没有亲情也不能拉一下啊。这儿有一个，这儿有一个，这儿有一个，小雪这儿来。这还有一个，200年，何浩绵11岁 ，M 市幸福公园。哎呦喂，都是拐卖儿童，把小朋友给弄来的。哦，又一个微信手机。T。甄组长和这个人。我想扩大到中转让规模，打算这几天来村里看看情况。你们每年仪式都弄得挺盛大的，能顺带来观摩一下不？没什么好看的。顺带看看，行吧？那你明天傍晚前来一趟村里，还能赶上和村民一起诵读祝文、祝福祈祷。后天记得戴好面具，混在村民当中，不要暴露身份。周面阳，又平安。出事了，快来！这个出事的速来跟那个强子跟他发的是，就是强子死了。2月13号的2点，他说出事了，速来。出事了，快来！出事了，速来。这地怎么这么滑呀？这是2007年，老大，哦，他是老大。我们今天又找到了一个当年杨埠库村的村民，还是甄组长的侄孙，叫郭打听。不过他已经生病去世了。所以真正的郭打听早就死了。对。我们把在他家里找到的东西都给您带回来了。我要定制这样一张人皮面具，还挺帅，收到。还给他换脸了。这屋还有什么呢？来，这个里头悟空的悟。哎呦，哎。吕国护照，吕国姓阿名特，阿特，陆庆。怪不得手上有个 T， 他叫阿特啊，所以 T 集团就是他。他是大特啊？对他大坏人。就是他把我们混入这滩浑水的，他让你去拐卖小孩。我曾经是家里的骄傲，但是现在等于是家里的耻辱了。我不知道自己从何而来，我是11岁的时候被我的养父在河边捡起来的。再醒来的时候，我就身在了一个叫做 T 集团的诈骗园之中。他怎么都治不好，而且他对于我来说有巨大的一个恐惧，特别想要搞清楚那个女人的脸是谁，我是谁。我对蝎子和对杨埠库村有那么大的仇恨，无论我自己的教育，还有因为他让我失去了我的母亲。那现在这屋还有什么呢？这屋有钥匙，得找钥匙。我们现在翻个点掉。这个是干嘛用的？这个我网上看过有一种漂染的方式，把那个头发都这么着撕出来，能漂出各种颜色。哎，哇，漂亮！特别牛计划，哇，我好恨。最简不过在大力打击人口贩卖和电信诈骗，查出了许多违法机构，我好恨。做强，踢别强。
我不是真组长，我叫小豪。已经死了的人就不要再出现了，背叛我们和村子的人都得死。小时候因为高烧失去听力，后来流浪到了杨步窟村附近，掉进了陷阱。醒来后，真祭司正在对我默念：幸好我会唇语。看清了他最后说的话：我重生了，我是真组长。经过这场古老的赐福仪式，我成了全村拥戴的真组长。我无法逃脱，只能留下来努力扮演着组长这个角色。经过暗中调查，我发现了重生的秘密：祭司借三面羊的名义挑选老人，将其杀害后，再利用村外抓获的小孩进行替换，再利用朱文的能力让大家相信老人因三面羊赐福而重生了。而我失去听力，无法被洗脑，才保留了自己的记忆。哦。182年，我发现 T 集团在后山寻找通过边检站抵达雨国的路线。T 承诺，只要我能利用村庄和他们掩护，可以每年跟我分红。于是我故意破坏了赐福仪式，让重生的人意外死亡。下一个被赐福的人蔓越莓暴毙了。在让全村陷入恐慌之际，向祭司提出了寒日里期间封闭村庄，诚心准备，而实际上可方便 T 集团运人。变成买卖了。这就是为什么在183年之后把赐福礼改成了净化礼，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故意破坏了这个赐福仪式，就让人死了。没想到祭司提出了要选出不敬之人，让三面羊进行计划重生，但要借用更多的外村人。我主动提出来处理这件事，之后T每年为我提供替换人选，而我则利用净化仪式除掉那些可能发现我秘密的人。T 给猪仔穿上白衣，我则说服祭司制定了新的村规，一旦看到穿白衣之人，立刻马上送到禁室。白色跟我们村子里面的一些习俗有关，在我们村子里很少见到有人穿白色，见着就逮回去。做了这么多，我只想多攒些钱，离开这个封闭的村庄，过上正常的生活。他都干这么多事，他想离开就能离开吗？这还有一个，如果我能掌握杨步窟村祝文的能力并加以利用，一定能够控制更多人。所以他就想知道嘛，他就想做大做强。他们这个是一个运人的线路，3条待开发的线路，然后他说没有杨步窟村的掩护，陆地运人的线路暴露风险越来越大，要想办法多研发空中线路，打了个星号，打通水陆空。空中就是这块的靠你了。对。但是他特别想让我回来，就是他后来找了能要挟我的把柄。他那空只能跟你有关系。他什么海陆空计划我根本不知道。钥匙呢？我们现在去别的屋。走，104。哎，他跟阿特发现过了。什么？我跟阿特？我跟爸妈。哟，这么冷静啊！这看门了。乖巧等待。说出我的故事。其实我的空间是关键的点。我先告辞了。哎，别呀！你把我的这个搜完，搜个底儿掉呀！来嘛，来嘛，来嘛！咦，这里是不是有东西啊？能把这个拿走吗？把我的电解质水拿走。端好啊！
这里有东西啊！这就是撕的那一页。它有一本图册，但是第一页和火之间有一页撕掉了。这是一个手掌，然后有一个 T。对。这是我的噩梦，我小时候就是被这个人打的，他手上有这个 T。这不就是那谁吗？郭。郭来教训我的时候，就是我不是在梦里看到我说不要杀羊，他来推醒我。推的时候，我一睁开眼的时候，我就看到手上。这是你的杀人动机出来了。关键有杀机不行啊，你得有杀的能力啊。对。关键你们都没有人聊这炸弹这事儿吗？谁想把咱们所有人都弄死啊？那肯定是一个高知啊，作家。我是来救我的书迷的，我没事把所有人炸死干嘛？哎，那有什么？炸弹 ！No！ 炸弹远程引爆器。我还要活，我还要给别人签名呢。炸弹。哦，他要炸死我们所有人，因为他心头大恨。咱们是认真看看医院病历档案，患者因经受巨大创伤导致严重 PTSD， 这就是跟那个郭那同等的一份。对，同样，但是李华丽说不，我要摧毁它。你要摧毁它，你就是要摧毁这个村子是吗？就直面嘛。那你要炸死我们吗？没有，只想炸死2个人。因为你们和那些人，我睡前再也听不到他为我唱歌了。蝎子，我是恨他的，他手上有这个 T， 小时候就是被这个人打的。你想让他和他想弄死我和郭。我有这个计划，我想让他睡20小时，让郭睡20小时。明天我们走了之后，我再一摁，然后我的仇人就没了。这是我的计划。但我没想到我没找着郭。我感觉这里没东西。我想上去看一下205。小雪，你怎么去看过小雪啊？啊？它本该是朵自由的雪花，所以呢？我当时13号再醒过来，就发现我自己穿了一个白袍子，被锁在一个柜子里面，然后就有一个女的，她告诉我说她叫梨子。她是组长的老婆，她可以把我放了，但是希望如果我能出去的话，带她一起出去。我说好的，然后她就放了我，就给了我这张纸条。但是呢，火灾的时候，就羊啊什么各种出来，然后有人就说，哎呀，有个穿白袍子的小孩。我就一听白袍子的小孩，我想可能是小九，我就冲出来看，但是我没有找到小九。
然后整个村子很乱，我就跑到组长家里，我想把梨子带走，兑现我的承诺，但是梨子不在，我又自私了一把，我就自己跑了。嘿。虽然我跑出来了，一个人生活，那个噩梦还是一直在自己心里，所以我想去帮助别人，我想去忏悔。我到了真漂亮精神疗养院当义务工。今年年初把我派到8星8钻病房，我就又意外，然后又惭愧。那个人就是梨子，但是别人告诉我说他叫小雪。我知道他得的病就是怕黑，怕什么被锁起来，就有很多那个反应。就是我很清楚他是遭受了那么多的伤害，然后我就到他的社交平台去查，是一个特别可爱的女孩，我就更惭愧了。本来我想我不去听，我不去想我曾经做过的那些事儿，我可以完全开始一个新的生活。但是小雪的这个事儿就让我就像啪一耳光一样，我就决定要改变我现在的生活，要去面对以前的罪恶。怎么面对呢？继续搜。啊，又有一本儿，你说说。哦，这样的。记者暗访多名女性失踪，疑似被卖与国。M 市的9名女士失踪了，这是近3年来第9起女性失踪的案件。他就拐女性跟小孩呗。据了解，杨布谷地区的边界处与与国只有一山之隔，就刚才他们说那个偷运那事儿吧。警方推测多起失踪案跟特大跨境诈骗拐卖集团有关。该集团一把手代号 T， 现在是全球通缉犯。这就是那个代号 T 阿特。所以我想要改变呢，我就要去看看，那现在还有没有人在遭受这种拐骗？对，我开始关注这样的新闻，原来在杨布谷村还继续有这样子的贩卖人口啊，这些 T 集团的人还在行凶作恶，所以我就想去看看我能为那些人做点什么。第一呢，我想看看到底这个 T 老大是谁，在哪儿，包括我想到这儿来，然后看看当年的铁皮屋会是什么样，我能帮忙做点什么赎罪，让我自己心里能够好受一些。这儿写了俩字是他，我要点。你倒是写明白了呀！你对一个读者什么意思？你要写续集吗？这就叫留白。留白啊，落虚，这就叫落虚了啊！200年11号的时候呢，强子带了一个人来，他叫 T 老大，一看就是强子的上级。这是我第一次见这个人，但是他当时戴了一个面具，但是我就看见他右手上有一个 T 的那个疤痕。所以你知道郭就是 T 老大了？我是今天来才知道的。你什么时候知道郭是 T 老大的？在我们晚餐的时候看到他手上。对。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我以后也不再追究了。来，咱们干杯。所以那个说，就是你，然后我要，是我看见之后写的。你的杀机从那时候起来的。我要怎么着？我们再找找吧，看还有什么东西，好不好？哎呀，何好眠，对不起，他在给我写信，给你写信。对，你怎么认出我来的？我觉得这么多年，你应该认不出我来了。今天6点从入梦仪出来以后嘛，然后6点20我们在大厅集合的时候，我第一次看见你，我就觉得你很熟悉，
你长得很像我认识的一个人，是吗？我认出你是小九。啊？你怎么认出来的？就是他还是当年的那个，就是眼神啊、那个影子啊、身形啊、头型啊、耳朵啊什么的，所以我就认出来了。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认出我。我当然认出你了。直到你9点多钟来给我送安眠药的时候，其实要是别人，我不会吃那个药的。你肯定知道我对你恨，你为什么要吃呢？我其实很想问这个。我知道蝎子对你的家庭，对你的爸爸妈妈。对不起，不只是蝎子，应该是 T 集团啊，包括网络上的一些不明真相的人和一些比较偏激的人。所以我就想写小九，我觉得不对，你不应该叫小九，和好眠，对不起。我不能说对不起，我觉得太轻了这3个字，但是我希望我作为蝎子做了那么残忍的事情，如果在以后的生活，我可能也做到什么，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他是这个心理，所以他明明知道我给他的药，他是这样。按道理，这个药吃完之后睡20个小时，那时候我们全走了，然后把他们炸了，就让这个地方和这2个人。你们在哪屋啊？大师姐，解释一下，你是不是还在给 T 集团做事啊？T， 这是一个 T 集团的一个念珠吗？这你那屋的？这是一个炸弹。这是一个炸弹。在他的手机里有一段录音，在中间有一段，好像有点像那种豆子掉在地上那种声。哎，我的好兄弟啊！就是这个声音呗。你把这玩意儿掉地了。对。那不。他是几号啊？202。他202为什么会想到你屋呢？所以我刚才我说了嘛，我是关键的这个线索。那你说呀，关键。你刚才你说是几？ 101，所以你能听见应该是在201，对不对？但是你听见的是202，所以当时我掉珠子应该是你听见，但是你完全没有听见。所以它并不是101对的，就是201。它有个错位。你故意掉的是这个？我没有故意掉，我这个过程是非常文艺的。我跟你说一下啊，就是听听看。当时我去那边上厕所，我就看见我们对面那个郭打听他那屋没有关门，然后我就看见屋里有一个金光闪闪的一个箱子。哎呀，这盒子，这东西被人拿走了。啊，就是那个箱子。要不说我是作家，你听我说嘛，读者，这位读者。我就看见我们郭先生这个这儿有一个金光闪闪的东西，然后我就过去看，打开一看是一链子，因为之前我不看见是一个银色的链子嘛，我以为那是 T 老大，但是这是金的，金的不比银的更厉害一点。原来我就觉得好像应该他就是 T 老大。当时我就慌了呀，然后我一慌了，我就开始盘珠子，一盘，哎，我给他盘断了，他就掉地下了。
不，那2张照片是你偷来的吗？也是那个箱子吗？这张照片是当时那个村暴乱杀羊，但是其实都是人身上贴着羊标的那个过程。采风的时候，我就拿相机就看见就拍了，然后但是你知道，我眼睛看见的是在杀羊，但是照片儿，你看见这上面这黄色的标贴在人身上，让别人看见是羊。如果我想跑出去，我就得不停地往人身上贴这个羊符。我在牢里听到外面有很多抓羊的声音。电子产品不让在这个村子里用。对，因为那一拍就是真的。其实这个更重要一些，好吗？就是这个更重要。哎，背后有字儿，背后有字儿，什么字？货等于人。强子，我要的货都到了吗？都到了，组长，都在里面呢。还记得有一个铁屋子？嗯。铁屋子不是只关1点人吗？上回只有1个屋吗？对呀。他们扩建了。什么时候扩建的？就是这7年之内啊。我们走了之后。然后他做了无数个铁屋子，就是去拘禁各种人，然后来换人用的。那就有无数个小九。对。你的书迷就全来了。那怎么去？咱快去开铁盒吧，都等着。他们我是贝尔吗？跟着我冒什么险呀？不是这个事儿。是因为我不是听见网上都说总是在探秘我这书的去一个少一个人嘛，对，我就自己又回到这个铁屋子这个地儿，我想看一眼之前是不是又跟这儿有关系。我再一回去疯了，傻了，吓坏了，都建成这样。对，就建了无数个铁盒子。因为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我就把那些东西用艺术的方式美化了之后，酿成了大家的好奇心，变成了很多罪恶的一种事情，所以我觉得非常对不起。我知道你最后一本书的名字就叫《最后的道歉》。最后的道歉吧，可以。没事，你已经把阿特杀掉了，你就叫最后的救赎吧。哦，你看看，我为什么不要最后的玫瑰呢？非得晕乎。杀得好啊，杀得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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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他都认了，很难自我认了是吧？谁呀？我都没听见你说什么。我是一个艺术家做，我听见什么？杀了阿特，我杀了阿特。阿特是谁呀？就是你那金主。阿特就是那个金老大。我不知道他，我不知道他。现在就说不知道了。没，我真不知道。那你刚才点头，刚才说条条是道。我刚才还沉浸在我对不起粉丝这个戏里头。所以你的杀机就呈现了，现在对吧？对。但你最大的贡献是你在屋顶撒的，但是我们听到的在1楼听到的。我觉得我们派一个人去跺一跺脚什么之类的，好不好？来，如果感到幸福，我就跺跺脚。得去101听202吧，对不对？我就是这个意思呀。我去202掉珠子嘛。我们去1楼啊。我来了。来，我要开始拍了啊！听见了吗？101听得特别清楚。楼下现在是错位的。等一下，等我算一下。从每个房间到每个房间的距离不对耶。我想上去看一下格局。听见了吗？
你没人理我呀？啊！门关上了，不要再让我去骗那些中年男人了，听见了吗？听见了吗？他们有人上来了吧？听见了吗？听见了，声音很大。可是我跟你说，从我目测的距离，我觉得这2个房间的长度跟1楼的距离完全是一样的啊。我觉得我们用这个走的方式试一下，1、2、3、4、5、6，差不多6步。然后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6和18，我下去对一下啊。何老师这腿长，也就是陈子的3步吧。哦，看一下啊，1、2、3、4、5，然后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这个拿走。它的错位啊，不是前后错，房间的长度做不到。所以当时我掉珠子，应该是你听见，但是你完全没有听见。101听得特别清楚。它的错位啊，不是前后错，所谓的阐释是在哪里？我下去拍那墙，肯定就知道下面在哪儿了。对，对，你说的对。那我去，我去。你再敲。这是哪儿啊？这儿，这儿。哎，怎么在这儿啊？能听见吗？我能听见，你们敲的这是哪儿啊？在厕所隔壁。就是从2楼的206下到的是1楼的106的这个尖角，倾斜错。哪儿啊？在这儿，大概在这儿。在这儿。啊，就是因为旋转楼梯。我们去试试看能不能把106打开吧。你看这儿能不能打开？这儿的小扳子、小锤子，你们真不觉得它有点什么用处吗？拿锤子，没想到最后还得用这种方法打开。何，实在不行你用你的炸弹炸开。锤，直接锤嘛，锤了啊！锤，就跟楼上一样。对，哟里啊，里边是蓝光。我，非常大的一个房间。你要武器吗？啊，这样拿。我没有，我待会儿叫张过去再翻一打。
这怎么全是香炉是什么意思啊？全都是杀了的人。哎呦，我们看到的所有的进化杀的羊都不是羊，都是人，当着所有的村民的面给杀。我祖先祖逃难至羊步谷，战乱荒年，犯下不可说之恶行。幸而我祭司一脉用祝文秘术净化族人心灵，使其永葆纯真。咱们的老祖辈们遇到一只山羊，直觉它可怜，于是便把仅有的余粮喂了它一口。未曾想，这只山羊乃是三面神兽幻化而成。祭司是族人与黑暗之间的唯一屏障，需世代传承此使命，不可有一丝疑惑。邪教，它本身以前就是一邪教，它现在被这人再协同利用了。哦，看这里面是红的。哦，哎呀，有骰子啊！此处连接祝文密室暗门。每当暗门开启，掉落一颗剂子。哦，这个一回掉一个剂子，掉了6次。三面羊于清晨8点醒来，前日剂子归零；三面羊于夜晚10点沉睡，当日剂子停止。哦，10点之后的剂子就停止了，所以我们10点之后再去开那些是没有反应的。所以这就是今天的8点到10点落下的剂子，就有这么多，只有6次。6次。哇！有几个人知道那个地方？那今天至少得有3个人进出过。对，因为你进去一次就出来一次，就是两次嘛。反正至少得有3次往返。和阿特进去一次，凶手他进去了，然后他出去了。哇，这也太难了。那这屋我怎么听见的声音呢？关键是，然后乒乒乓乓，然后有点打架的声。哎呦，这太吓人了啊！还有什么机关吗？现在还有个问题，我一定是听的是这个屋里的声，这个屋里一定做延时了，但现在这屋又没有。如果凶手他不是做延时，他是从哪儿出去的呢？对，因为你们马上就跟我一起上楼了，咱们就都见着了。对，可能这个人只是通过尾随，跟着他后面走出去就好了。他要经过大厅才能到206，去大厅找找吧。大厅，我跟你说，祭台上肯定有东西。这能看出什么来？把烛台全放倒。
人点醒了我，我找到了。他还画了个圈。哪个屋的村训被撕下来了？谁的？认吧。画圈的。就是他也有他的愤怒啊，上面圈了3个字儿：杨浦窟的村。我空气不讲我自己，看见羊我就想圈。哦，老画圈皇就是你。哪屋啊？他在那个这儿，我告诉你，我就看看你那屋村训还在不在。哎，是你划的对不对？你刚才都认了。关键证据怎么就被找到了呢？不是我画的。哎，他的村训在呀，他的村训在呀。哦，他只是爱画圈儿。你们这不是我画的。那这是你写的吗？不是我写的。现在这个是谁屋啊？1010有。这个屋有，这个屋也有。102有。我的屋有。每个屋都有。他屋的。他屋的。阿特。因为阿特就是想了解这个村的魔法到底是怎么实现的，对吧？这个肯定是阿特写的，看自己一样，对吧？哦，是不是？他笔都一样的。所以阿特找到了，就说明阿特找到这个之后，就去找密室去了。那他为什么要画圈？你往上面？不是我画的啊。这个羊被圈了。那大厅圈了字，大厅没有东西，到大厅去看看吧。所以这个圈儿就是阿特圈的。共。这个图案跟这个一样吗？哦，这个后面的图腾跟这个不一样。这一个羊，那个不是羊，这是人脸。羊就是人。啊！共1、2、3、4、5、6、7、8。1、2、3、4、5、6、7、8。哦，8个字组。村民受到赐福，世代安居乐业，恶者有恶报，善者有善报，都是一样的，都能对上。断句，能对上，那又怎么了呢？哦，这里的所有羊字。哦，懂了。再圈这个羊，这是什么字？共。三头台，共台，最后一个字中心，共台中心的蜡。哦，我就共台蜡烛，那蜡这儿，就这个。怎么了？这个啊，这是错位的。按顺序依次按下1、2、3，然后你会看到注文所在的位置，等于他找到了，阿特找到了。注文和记事镇守着杨浦窟村最大的秘密。记事就是1楼的这个106。那记事里面有什么秘密呢？我们看，记事最大的秘密就是里面全是死人啊！记事的钥匙已经被拿走了。这个106钥匙找到了，就说明他也进过那个骷髅房间，对不对？对。阿特身上有钥匙吗？没有。那个钥匙原来在死者身上，他杀人之后可以把那个钥匙拿走。
好，集中讨论。来吧，朋友们，我们先还原一下那6个句子。好，他是怎么样完成的6次？凶手进到门，开一次门，进去，门就自动的关上了，关上之后台子就出来了。于是呢，他就要想办法爬上去，把那个牌子打开来看一下。然后他还得给它盖回去，他再下来，对，他再开一次，自己出去，这2次，接下来呢，他就去把这个阿特带过来了。他说我发现了这个秘密，你可以跟我来。然后阿特就跟他来了之后呢，他就跟阿特一起进去了，然后就跟他说就在那个上面。阿特有可能让他先出去回避一下，或者不相信他。哦，也有可能。他说那行。那我可以告诉你，你待会儿这个门关了之后，那个木台你就可以踩了。如果你要出来的时候，你去摁旁边这个就可以了。然后有可能这个阿特不相信他，试了一次。但是你这个假设，首先你就是说你告诉阿特说，你看这个东西被我破出来了，然后你进去看看，就是那需要阿特对这个人非常信任。对，阿特为什么要跟他去？咱们现在可都跟他有仇。阿特不相信他阿特就不会进去。我觉得如果阿特先进去，就不可能有6次了。他在里面3次进出，他死不了，他早就跑了。一旦阿特对他的不信任到了这种程度，他对环境的小心，他会观察的话，他就会发现他外边充满着危险。就是那哥们儿有好多种方式整死他，所以就是说你这要么他就没有戒心，他有戒心的话，他怎么想到？我们换一个思路，尾随。对，我跟你说就是这个，就是尾随，就是那个小柜子。对，我觉得这个比较靠谱。凶手先到了小柜子里面，凶手先去看了。没有就是我应该是他就是溜着弯看见阿特是不是那儿在打开，他就说他在干嘛，然后他就一路跟着他走，他就知道要进那个屋了，他在后边一直看。我老觉得咱们一下去的时候，如果一个那个门能这么着藏着，对，那其实是你能藏着看他在干嘛，就是凶手在藏在那儿，对不对？然后他摁了3下那东西，那阿特就进去了嘛。比如说那个尾随的那个凶手，他也不知道那3下是什么，然后他只是过去再一摁，那阿特正好站上边，他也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咣叽他就掉下来了，他听里头有声儿。那这6次谁开的？这2下，这2下，2下了，他就说：“哎呦，发生什么事了？”他再打开一下一看，说里头那人怎么摔了？然后他就说：“他就摔了。”那我往外蹬着他吧，越蹬咣叽老磕脑袋。阿特快醒了，说不行，我拿一东西扎死。然后我看你扎，然后给他拿出来，然后30秒回去的时候，阿特卡在那儿了，对吧？就是一直1下、2下、3下，然后给弄出来之后，然后他就说阿特在这儿已经死差不多了，但是他琢磨刚才不对，里头那到底什么东西是没擦干净，他又打开，然后去里头看一看那个现场，再给扒楞一下，然后再一出来。我刚才还思考过一个问题啊，就是如果我要是听见声音了，那个声音一定是从106发出。那当然。那怎么会呢？因为凶手有106的钥匙，他躲在了106，他在里头做了一些声音，让我跑出去之后，他跟在我后面上去了。因为那个屋子，你看到地上全是乱的，就是他在里面假造一些摔打呀什么的。其实人他早就在死了。对。啊，这么复杂。所以排除2楼的2个宝宝，因为你们俩在2楼喝水的，你们来不及。他不可能自己又做一个声音，又做一个不在场，这种很奇怪。所以呢，就推到我们仨了，我、张和陈。对，你们仨在我后面跑上去的。是这么排的吗？101、102、105、104、103嘛。106在这边是吧？这是106嘛，对吧？我从这儿往这儿走，然后君从这儿听到了往这儿走，然后晨晨如果他是干净的，他从这儿到这儿，然后呢，接下来再加上他一起。我没过去，我就往前走了。
我刚才那意思就是说，你是走了，但是你就在那儿尬停着。我就可能尬停着，然后那边一开门，哎，快来啊！这里面有一个点是对我不利的，就是因为我的方位在他们后面啊，所以如果我是凶手的话，我必须尽快，不然的话不是。你只有这么一段是有风险的，对，你只要路过0104之后再被目击就无所谓了。我是想说，对我辩驳自己是干净的是不利的。所以如果你要是凶手，你现在做得很好。对，就是他只有106到104那段路是危险的。那张你的时间线呢？我就是20点晚饭后。我就回了房间，然后因为我们俩刚才在吃饭的时候，我跟他相认，他态度比较冷淡嘛，我一下觉得就是有点异谋，然后我就拿着我的保温杯上楼打了点上头水，我就开始喝。几点开始喝的上头水？就是饭后完了之后，我下去拿了我的茶壶就上来打上头水了。然后呢？然后就是20点20，我听到那个，其实我当时没听到，因为我已经进入状态了，就是我喝得非常猛，就是后来后反劲儿在那里边听到了掉项链的声音。其实那个应该是我跟他的一个相互的佐证，就是20点20那个时间。其实我没有来这儿的强动机，我就是因为被他要挟了而已。我来这儿就是因为我有很多的事儿没想明白。然后过来之后，我发现这也不是我兄弟，这个事儿是我的其中一个疑问，还有我那些把柄他会怎么样，这是我第二个疑问。这两个就我还得跟他聊好多东西呢吧。但是我觉得这个人一直在威胁你，而且我看见还有一个就是海陆空计划，他那空只能跟你有关系。所以他可能在多方面想要利用你，所以其实你早就想要杀他了。但是我觉得他的这个计划是分几步走的，对于我来说也是分阶段。他之前不是跟我说你帮我还原这个事儿，我就还给你吗？我不知道他说话算没算话，他也没来找我聊过，说我不威胁你了，然后我也没想好怎么跟他去谈，就处于尬在这儿，就还都没往下一个阶段推进呢。所以至于他什么海陆空计划，我根本不知道。我的计划其实是我来的时候带着炸弹来的，我并没有想起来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已经非常恨这个地方，然后非常恨蝎子。我其实并不知道我会在这遇见蝎子，我看到它的时候我也很惊讶，它变美了很多，疤也不见了，而且它好像并不认得我。但是我要炸的是这个地方，所以我是带着炸药来的。然后我的计划呢，就是今天给蝎子和阿特各喝一杯可以睡20小时的安眠药。我们当离开这走出20米之外，我就会启动遥控器炸死他们。哎呦，想想那画面太帅了，多帅 ！slow motion 后边炸着，还自个儿那种走的时候还算呢，1米、2米、3米，走到20米，咔，哐，然后还有个7浪。结果没有想到这位女士耐药所以看到她坐在那儿喝水的时候，我说姐们儿行啊，一点没睡。我也觉得别的阿姨怎么口渴，好渴。然后我给蓉喝了之后，我就再准备第2杯，我去找郭，结果郭没在。你看看，你装炸弹的时间我们得知道了吧？9点35放的炸弹，在供桌那儿。我放完炸弹之后，我就在1楼休息区冲了安眠药，去敲了郭的门，郭没在。请注意，这个时间线是凶手可能会已经动手的时间线了。所以我只能再找别的办法。他有可能是不是就是说在找的过程之中，偷看到郭发现了一些什么秘密，他就一直跟着他走，然后就把他杀了。也许。
我有一个就是对你不太好的一个瞎想的想法哈。你说嘛？因为你知道羊就是人，羊不是羊，对吧？对。所以你会不会就是放炸弹，然后看到了那个，然后你去对照，其实你是发现了暗箱的秘密的。首先是这样的，为什么我要放在供桌？是因为供桌是整个这个祠堂最重要的地方。我是带着恨要毁了这个地方，然后你再想想我放炸弹是什么样的一个动线，我要趁四下无人的时候赶紧摁完炸弹我就跑。请问我还能摁完炸弹看一下研究一下？哦，但是我们看见那炸弹有这么大个呢。就说您从屋里头拿着一盘松鼠桂鱼出去，这么大个，就是这一路上也够危险的，这么一大块。我是觉得凶手和 T 应该都打开过那个格子，当然，对吧？那谁会有机会看到那个桌上的那个解谜的东西？我借着你这个思路，把这个歌词整个抄下来回屋研究的人呢？哦，他又画圈，他又回屋研究。对。那请问是在那儿放一个危险品的人在那儿停留的可能性多，还是会关注这个歌谣和供桌的人可能性多？因为事实上你自己看那个歌谣看1万遍都可能悟不到，他得有一个村训和一个歌谣抄好了之后对着两个对照，他才能悟到。你招他干嘛？你招他最后突如其来到我这儿，就是一点点推嘛。就画圈这事儿还得给你画过去，对。但我同意你刚才说的那个，就是其实他们是2种方式去破解这密码本啊。阿特是把族训抄完了之后到那儿对去，然后还有一种可能是把歌谣撕下来回屋对去。对，你是回屋对的。他抄完之后回屋对还画圈儿，我说你怎么往那蜡烛那台阶中间摁呢？原来你摁过一次。咋的了？没有。你怎么今天一说一个懵？他不敢相信你已经明察秋毫看明白了。但你说为什么不是你啊？我进了106。啊？106就是你。对啊，你听到的声音就是我。你在屋里干啥呢？我在屋里做一个不在场证明啊，就是证明阿特不是我杀的。所以阿特是你杀的？为什么呀？因为我其实没有抄歌谣。那个入梦仪式结束之后，我就把这个歌谣完整的记下来了，然后一直在研究这个歌谣，然后我就突然发现歌谣和村训的那个结构是一样的嘛，我就看出来那个供台中心蜡是破解的秘密嘛，然后我就一抬供台中心蜡就打开了。你打开的时候钥匙还在不在？我打开的时候钥匙不在了。那就说明还是阿特先开的。对，应该是。然后我就去206了，就下去了。这个时候是晚上21点35分。然后我就下去，我就摁那3只羊。我一进去，就看见阿特死在里面。还找到一个钥匙。我看了一下整个的那个状态，我就估计我是把他给误杀了。我就看了那个所有的注文的秘密之后，就把阿特给拖出来，放到206地下室的外面，因为我不想让你们看到那个注文的秘密。不是，那他后面有没有扎东西没扎东西？扎了。那不对呀，那个东西不是外头的吗？我们不是看了吗？对。所以我可以认了呀，就是我现在才知道，
他不是直接摔下来被扎死的呀，他是有人用外面的东西把他扎死的，所以他就不是你误杀的。他应该是他跟我们看到那个次数之后，觉得不对了。在我前面一定是阿特用了1次，我一进一出用了2次嘛。但是是我把他拖出来的，拖出来之后我就一直在想办法怎么做一个不在场证明，因为我知道那个交错的那个，我就提前钻进了106房间，然后勋在外面喝水的时候，我就做了一下打斗的声音，然后勋就说出事了出事了，然后趁着河往前跑的时候，我就出来在门口徘徊了一阵。你看果然等着你呢。就是因为我反应慢是吗？你是走了，但是你就在那儿尬停着。等张出来，然后我就跟他说，那个勋说出事了，我们俩就上去了。现在如果陈说的是真的话，那么2楼的人就开始有嫌疑了。对，得赶紧嫌疑我们了。蓉，你吃完饭之后在干嘛？20点到21点40，我回到房间，因为我看见了他手上写的那个 T， 所以我就回房间写说，哦，原来是他。到9点40到9点43，你就给我送药了。所以你发现他是 T 之后，你连计划都没有。我的意思就是我要回房间去想一个计划，我突然在那儿餐桌上才看见，原来是他。然后我回到房间就对着那个代号 T 的新闻报道，我才原来是他，我怎么杀了他？我在那个时候才开始来想计划的。大你的时间点是？我这个晚饭快要结束的时候，我离开餐厅去趟厕所，看见那个锅，就那个项链那事儿。然后我确认这个 T 项链，我就特别害怕，我就觉得这个好像跟他们 T 集团有关系。几点？这是几点？这是在7点50的时候。然后我赶紧盖上那个盖子，我拿着项链我上楼了。上楼之后呢，我发现所有人都在，晚饭也刚刚结束，于是我回到自个儿房间就琢磨这项链是怎么回事，然后我手里就一直盘这项链，盘着，就咣咣咣叽响了这个掉地上，我也害怕呀，我说这怎么办呀？然后我这越琢磨越吓人，然后我就屋里就一直瞎想到了9点55出门，打算去那个喝点水，说停止思考，生活美好。然后这时候我就看见他了，就是说如果他是 T 的，他就知道以前我是从 T 那儿逃出来的，他肯定要杀我。但是我得想一招怎么能自保，把他杀了。我现在虽然怕他揭露我之前会在 T 集团的这个东西，但是如果现在我就给他杀了，我还怎么去找我这个粉丝去？陈说的是真的话，那么这个人，我不相信这屋子有这么多人能够悟出中间这个蜡台的机关，而且很重要的是，我目前没有任何的证据证明还有人知道，那么很有可能这个人只是通过尾随。也就是说，这个人应该有几个要素：一个他对郭非常恨，他一定要盯着他；另外一点呢，他还得方便盯着他。我们中间有谁会去尾随，而且方便尾随？但是现在其实所有人都方便，因为郭住105对吧？你看105是从我们全世界入店，谁想盯着他都能盯，而且他也去了206，他是走了1圈，对，他走了最长的东西，所以从根上来说，并不存在谁更方便的问题，还是谁的动机更强烈。4次是怎么用的？如果陈俊说的是真的，对，因为我一进一出用了2次。哦，我刚才想了一个点，就是他到底是把阿特杀死在外面，还是杀死在里面？他杀死在外边，他把这个人在外面杀了，用外面的凶器杀了，再拖进去。把他杀完了之后，他想把他搁在里头，不让再让别人看见。还有拖拽的痕迹，拖拽的痕迹是我把他拽出来的。有没有可能是这样？他伸着脖子出来，然后他拿着那个针啪一扎，然后就直接把他推到里面了。
没那么容易，它那个洞非常的小和矮，人进出的时候都这样，他没有办法这样把它推进去，他一定是这样拖，弯着要进去把它拖进去。你看，就一开始凶手尾随，然后阿特开一次门，这人看见他开了，然后门关上了，然后呢，他就拿针埋伏好了。阿特呢，现在打开这个门出来了，然后凶手扎他，这个人现在死在外头了。这个时候他再开这个门，他把这个阿特呢放进去，然后自己看那个东西之后，他自己再出来，这就是4次嘛，正好吗？这就是最简单的，他也最好动手的。你怀疑谁，陈真？我怀疑这个人就是想要把朱文曝光的。对呀，就是说他死在他这个朱文下边，他就等于全都真相大白了呀。谁呢？我们当中谁会想把朱文曝光？如果是我的话，我就会觉得我不敢把这个东西留在一个众人都可能可以看到的。然后我简单的再重复一下我的时间线，9点35，也就是说陈说的，他去到了206，发现对方死在那儿的时候，我在供桌那儿装炸弹呢。如果我在那之前我已经把阿特干掉的话，我不太可能还是依然心无波澜的去做后面的事情，包括我去给你喂这个安眠药。从刚才的简单的时间线来盘，基本上就是陈了。而且陈其实他从凶手自己去做这件事情6次也能讲得通，所以呢，陈用了一个比较危险、高级，但是很有可能能够救他的方法。扔一半。当然也有一种可能，陈是无辜的，那么我就要在剩下的你们4个当中找一个有机会尾随他，且会把尸体留在这个神秘的密室里的人，大拉拉走了的人。我比较相信陈说的那个，就是做那个声音，他已经认了，所以我可以把他。对，按他说的这6次机会进出是比较合理的。那我们投票吧，辛苦大家。我来了！哇，这一案真精彩啊！陈星啊，陈星，突然最后给我们承认了一半，说他是拖尸体的人，然后熏火烧不是，因为他是一个被利用做这个不在场证明的人，我觉得他不太像。荣，我觉得他因为这个死者呢是被人后面这样把这个烛台这样插进去，作为一个女孩，这么需要体力的一个杀法，还是会有点吃力的，包括在那个小小的这个暗道里面拖来拖去，所以荣我也排除。大的话呢，其实他的目的是找他的书名，他杀了阿特，也找不到这些人。张福来其实是被要挟来的，有把柄握在阿特的手里的，所以呢，他其实存在有尾随阿特的这个心。在排除了所有人之后，这一条我艰难地挂给，不是特别确定，但也有可能是你啊。首先呢，我觉得凶手是张福来、龙一麦和大世界，因为张福来跟大世界可以互做一个8点20，他们互相在屋里的一个证明，而龙一麦是8点回到了屋。我们按尾随这个特到他的这个206的房间里的话，张福来其实他尾随的路线有点长，基于这个，我还是把最后这个凶手放在了龙一麦和大世界这里。我觉得龙一麦可能因为是个女孩，所以我可能这一票给大世界。
陈鑫的话，因为他是自爆，他就排除了。然后熏火烧，因为他是整段的这个鸟啊，对。如果我不相信这个鸟的话，后边也烧不出来，所以我排除。然后我自己排除我自己是肯定的，要不然我就是神经病。何好眠呢？他说的那个非常对。然后因为他杀完之后，他不能再去拿着那个安眠药再让人接着喝，这不合理。然后现在就只剩下来的是张福来跟荣一麦。然后张福来本身替老大威胁了他，然后后边他也不想做他的傀儡了，所以他想杀了他。然后荣一麦呢，这个 T 集团对他的伤害太多了，而且后来他还那个替老大还一直在拐卖女性，所以他如果有这个机会，更有这个要把 T 老大给弄死的这个决心，所以我最终要投给的是荣一麦。好精彩的一案。到目前为止，其实因为一发现尸体就一定会看到朱文，这是陈和不愿意看到的一个情况。所以如果我用排除法的话，我觉得陈和何是就可以暂时排除掉。那剩下大和勋和张。勋他来这里不是来想要杀谁的，他只是想来找一个解决办法，能够帮助小雪。大来这里呢是来找粉丝的，会是一个这样，但我不确定。浅投你一票吧。和我是觉得他尾随的逻辑是最强的，因为他就是在找这个郭大厅要给他喝安眠药，但是他去到他的房间，发现他不在房间，然后他就在路上找。哎呀，蒙一个吧，只能。就他吧。现在就在大师界和荣一麦两个之间选择嘛。他们俩都曾经为 T 集团卖命，做过一些丧尽天良的事儿，然后都为此感到懊悔，并且有一种赎罪的心态，所以我这一票投给。来吧，来！互联网普法节目《大侦探》第9季第2案中，谁是杀害阿特的真凶呢？首先公布获得0票的安全玩家。这心这么虚啊？哎呦喂，我天，走吧。你是心这么虚都不敢往前站一步。这心太虚了，刚才不虚，这会儿全虚了。我获得0票的安全玩家陈鑫，你看，漂亮。没人相信他就是玩那一半的哈。如果是一半的话，太高端了。对，你不相信我会玩高端的是吧？我相信你了，让他们看看，让他们看看什么叫高端玩家。封神神中神。还有熏火烧。是咱俩能提供时间线，说白了是工具人。工具人。获得1票的玩家有大世界1票啊，何好眠一人1票，
剩下的4票集中在荣一麦和张福来之间。美拉德和多巴胺。美拉德和多巴胺。谁投的我呀？你投？没人投你，我会投你。我什么时候投过您？我什么时候投过您？我对我的粉丝都多好。首先公布一下，有没有毫无悬念的互投？我这一票投给荣一麦。荣和张互投了对方。毫无悬念的互投。大世界投给荣一麦，我投的荣。和好眠投给这一票我艰难的挂给张福来，不是特别确定，但也有可能是你吧。张福来。现在是2比2平票。2比2平票。平票了。看看我们俩是不是很重要？就非得抓骂自己，这个时刻，这是我作家才能写出的桥段，你们居然自个儿玩出来了。那咱们俩怎么投？说两句吧，难得出现这么振奋人心的开杠时间。就是他有我的那个把柄，然后这事儿我还没想明白呢，而他答应说，就我做这件事，他就把把柄还给我。他要海陆空啊，他海陆空是他的计划的很后面了，他现在前面都没完成，他不会在那个事儿没完成之前就来找我吧？就我没重要到那个份上吧。行，我说说，我先摘一下我自己，就是很晚才知道我要杀掉 T 的，我是来不及做那么多准备的，而且我有安眠药。唯一是张是我们所有人当中，他是被要挟来的。那我赞成何说的那个，就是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打开那个柜子的，所以张一定是尾随。就是他在时间线上撒谎了。但如果你只从尾随来排我的话，就是我跟大家是完全一样的呀。但是从动机上来不一样，就是你杀鸡的这个紧迫性上来是不一样的。我就完全没有紧迫性的一个人啊，就我还在那儿喝上了这个。这连这个我完成了他的任务，应该是他来先找我聊吧。如果他来找我聊，进一步的勒索我，我才有一个进一步的杀机。他已经勒索了你啊！不，他勒索我的事儿我完成了。请剩下的4位玩家开始第2轮投票。哦，你们仨都投了是不是？那我站这儿了。哦，我永远站在我的一边。那是。不站您那边啊，我就站这儿了，没事没事。你就那么恨我？我觉得你那个要帮这帮女性鸣不平这件事情更重要。太淤了，你们。进去吧，进去吧。你想，我要把它扎上，然后再把它拖进去，多费劲啊！我。那。张福来究竟是不是本案的真凶呢？冤呐！太淤了。接下来我宣布本案检举。没错，我就是今天的凶手，
张福来。成功！耶！成功！耶！看看，好险，绝交！绝什么交？绝什么交？不是，站在身后边，怕你孤单，怕你孤单。哎呀，你太厉害了！不是，所以这个还是讲逻辑的，是吧？因为你这个还是绝杀，确实我就变无可变，做不到。主要他拖不进去是真的，是，扎还有可能，拖进去是真拖不进去。对。你说啥呢？不是，我向来是这样。最后1秒你都不相信。不要说我就觉得我在哪儿我开心最重要啊。我有史以来投票逻辑最混乱的一次，就若云真的玩得特别的好，而且我就觉得他讲的每一条，包括他并没有迫切性，他藏起来了。所以到底发生什么？其实我到现在为止也不知道，真的是海陆空吗？他就是要我就是给他搜集一些边境的数据，反正他也是还是拿那个老那套要挟我。我觉得我这个行为就是充满着张老师后一谋的那种激情杀人的行为。肯定是8.20喝多了。我是喝了张老师，就是我说谎的时间是我打张老师的时间，就是我20在那一谋完了之后，我觉得还不行，我还要再喝，然后又去打张老师就上头了，我看着他在那儿。你就误打误撞看见他在开那东西，对吗？对呀，他去2楼拿那个上头水的时候，对我舀上头水的时候看到他钻进那个206了，然后我就想我跟着他看看，然后他进去之后，我就躲在衣柜里边，我说哟，这居然有一密室，他在这藏着，这儿有一个人在这儿，然后他把他约这儿。我在此时此刻把他弄死在这儿，我不就再也没有烦恼了吗？对。你知道吗？就是我们所有人想的太复杂，反而就解释不了了。这是我下一本新书，最后的巧合。那个我的关键证据就是我清理外边那些血迹。那藏在哪儿了？房间的煤油灯，一个湿巾，上面沾了点血。哦，还有这用？就是大部分我都冲到那个马桶里了。厕所里哪有啊？就是那个纸抽上还留了一点点，但是在里面。行，还是您会玩啊。累了充充电，来瓶外星人。有请代理会长发放由外星人电解质水提供的侦探徽章。荣有一个，谢谢。陈有一个，谢谢。哎，干啥呀？你干啥呀？我这一票不关键吗？关键。不是他没不需要，我最终还是为了粉丝嘛，对不对？你看，对，我是一样的，我为了粉丝我容易吗？我啊，对。好的，那么这一案就到这里圆满的结束了，谢谢大家，我们也感谢外星人电解质水对我们节目的独家冠名播出。累了充充电，来瓶外星人。感谢外星人电解质水，下载百变大侦探，随时随地来探案。本节目由社交推理 APP 百变大侦探赞助播出。用动感地带芒果卡解锁会员花絮内容，破解更多谜团真相。那我们就下一案再见喽！拜拜。虽然不对，但是也是非常对啊！对，也是不错。这大魔头有空来看我，给我带点上头水。好的。我陪你来2瓶。难为你一个人，幸福千万家，幸福千万家啊！大白吧真相，欢迎来到大侦探合议庭，我是小齐齐思君。今天我们邀请到了几位老朋友，郭慧法官、段煌法官，还有我们的沈一斐教授。首先还是欢迎3位老师的到来。
那么本期合议庭，我们将会聚焦在正义的实现、追诉时效、冤假错案如何追责、创伤与自我救赎等话题。那在探索案件真相的同时，也以案析法与法同行。合议庭第2案现在开庭。在本案的故事里面，多年之前，由于村中突发的杀人事件，众人为了自己的个人私利，草率盲目地投出了所谓的杀人凶手，导致不少人沉浸在悔恨自责的心结当中。而这种陷害他人的行为，在法律里面是否有明确的一个罪责？在刑事诉讼中捏造事实、诽谤他人的，很可能构成诽谤罪。那么在其他的，我们还有一些证人作证方面的，有伪证罪，那么有帮助毁灭证据罪，还有我们所说的包庇窝藏罪。在这个案件中，涉及到一个程序设计的问题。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本书叫《乌合之众》。就是人呀，他是有一个本能的从众性，有一个本能的趋利避害性。当涉及到自身的利益的时候，人都想尽快的摆脱这种危机，哪怕这种摆脱是以他人的生命、他人的利益为代价的。所以说，在我们法律的诉讼制度当中，我们有一个回避制度。那么在英美的陪审团的国家，他们的陪审团的选择也是这样的，有严格的回避制度。也就是说，法官是不能和案件有任何的利益关系。那么在这个案件中，我们就看出来，投票选出凶手的人，事实上是每一个都潜在的嫌疑人，他跟案件都有着千丝万缕的利益。他们为了摆脱自己的嫌疑身份，然后选出了这个凶手，这就是没有回避的一个危害。也就是我们现在为什么诉讼中要求有任何利益关系的都得提出回避的一个根源所在。但是不是在这个案件里面，因为投票的那个人他不知情，只是参与了，在这种情况下，是不是他的法律责任相对来讲比较小一点点？我们从这个案件中来看，应该说每个人投票的时候都知道我们是在选凶手。所以说他的主观意识是非常明确的。当然在法律上来说，你有一个从众心理，我们会考虑每一个人的这个在量刑上会有一个考虑，但从构成要件上来说，你明知道他是无罪的人，你却把他陷入到一个有罪的罪名当中，这是应当承担法律责任的。最为关键的是，这些投票的人没有经过法定程序，没有被法律授权，他们是没有权利给别人定罪。所以它不仅仅是所谓道德上面我该不该投票，我该怎么投票，而是说从法律上它就是一个错误的行为，应该受到法律的严惩。而借用组长侄孙名义重查旧案真相的阿特，为了得到自己心心念念的所谓的秘术，用特殊的手段启动了对当年事件的调查，那他这个行为又会涉及到哪些问题呢？首先呢，是有一个冒用他人身份的问题。如果你冒用他人身份，你诈骗了，那你可能构成诈骗罪。但在这个案件中，他主要是冒用身份去重新启动一个对案件的一个侦查，尤其是他采取了一个手段，就是他用了一个虚构的仪器去侵入人的大脑。那么这里面就其实涉及到一个侵犯公民个人信息犯罪的问题，在法律上是应当对他进行惩处的。在互联网时代，还有一种，比如说有一个比较有名的人张三，然后呢有其他的在另外一个平台上以这个名字为注册了，那像这种情况下，算不算冒名顶替？这种情况倒是非常常见，这是我们俗称的李鬼冒充李逵。对。如果只是一个普通人，比如说张三，那另外一个人他可能也叫张三，他当然可以用张三这个名字。是。可是如果张三这个名字啊达到一定的知名度，用它进行一些其他的，比如说有辱人格、妨害法律的这么一些行为，为社会所广泛知悉，这就属于明知故犯，直接就侵犯了别人的人格权。如果这是一个商标，比如说能够被人所注册了，那么也很有可能侵犯了别人的注册商标权。同时呢，如果他用冒充这么一个身份啊，比如说冒充军官呀，假冒国家工作人员呀，他可能骗的不是钱财，可能比如骗取荣誉或者用来骗色，那么有可能触犯了招摇撞骗罪。这个阿特，他最后通过违法的手段，使得当年的真相浮出了水面。整个行为到底该如何去界定它呢？在这个本案中，郭打听他的行为，我们用一句话来形容，就是歪打正着。貌似是一个 happy ending 式的一个结局，对。但是毕竟他是用我非法的方式实现的。在丛林社会，人人都是执法者，那么同时人人也是受害者。
没有人能够独善其身，特别是进入法治社会以后，个人是没有执法权，非经法定程序是不得对任何人展开刑事诉讼，更别提剥夺他的人身、财产甚至生命。正义不仅要用看得见的方式实现，而且要用合法的途径来实现。我们回到这个案件中，这个人他的动机是复杂的，不排除他也有寻求真相的这样一个动机，但他更多的是为了一己的私利。很多电视剧反映的，对，就是希望回到过去，探求案件的真相。它事实上也反映了我们法治社会进程中的一个问题，就是法律的真实和现实的真实是有区别的。我们永远不可能再回到当年去还原这个案件，我们只能通过证据来还原。那么证据它是在不断的发展的，现有的科技水平还不足以说我们100%的还原当年案件的事实，所以我们得客观的承认，有些案件我们短时间内就是破不了。那么对于这样的案件，我相信被害人的家属或者是说一些正义的人士，他希望去追求真相。那么这个追求真相的权利我们是保障的，但是追求真相的途径是受到限制的。我们要通过科技的发展去不断的去提高我们发现当年案件真相的一个能力，但是我们一定要尊重权利的界限。如果说在现实情况当中真的发现了有这样的冤假错案，如何处理呢？法律上来讲呢，它是可以分成这么2个层次。比如说，因为办案人员的贪赃枉法、失职渎职行为导致的冤假错案，还有一些呢，可能是因为技术方面的原因，导致我基于当时的技术条件，我对这个事实可能就只能做出这样的认定，导致了错误的结论。针对产生的这些案件，我们法律上从刑事诉讼法的角度来讲，我们是有保障的。刑事诉讼法中专门是有审判监督程序，就是人民法院、人民检察院，那么如果发现已经判决生效的案件确有错误的，那么是可以根据不同的情形提起审判监督程序，对案件进行再审。通过再审的方式，我们来纠正之前裁判的错误。我们都是有相应的规定造成冤假错案的7种情形，对这样的司法工作人员应该终身追责。第一个要考虑的可能要追究刑事责任，其次呢，可能会被开除公职，给予相应的党纪政纪处分，不会因为你做了错事就不会被追责，也不会因为时间过去了多久就不再追责。那么刚刚郭法官也说了这个冤假错案的一个责任制，可以说我觉得每一个司法工作人员这都是我们的首要职责因为我们法官在判断案件的时候，我们会面临各种各样的，第一，证据没有那么完善，对吧？现有的技术条件限制或者是作案条件限制证据上的限制，还有被害人的激烈的情绪、汹涌的舆情。所以说法官他一定是要保持一个冷静理智的态度，不被舆论所裹挟，不被这种情绪所裹挟，那么去把每一个案件遵照这个法律证据，遵照事实，把每一个案件办成一个经得起历史考验的铁案。那在我国的司法体系当中，是不是也有追诉时效这样的一个设定？它大概是什么样子的？追诉时效呢，确实是我们国家的一个规定。在刑事诉讼中，它是指侦查公诉机关你要在确定的期限内追究犯罪嫌疑人刑事责任的这样一个权利。比如说我盗窃5000块钱，那么它法定最高刑不超过5年的，我们刑法规定追诉时效是5年，那么过了5年可能就不再启动。相对应的，你的这个罪行越严重，我们的追诉时效就越长。而且我们还有一条特别的规定，就是说经过特别严重的罪行，即使超过了20年，我们报请最高人民检察院认为有必要的，还是可以再启动一个侦查权。第二就是对于冤假错案，我们国家一直都是有错必究制度。那么无论你过了多少年，当我们发现这个案件错了之后，还是要恢复被告人的名誉，我们会有国家赔偿一系列的制度。为什么我们在法律里要设计这样的追诉时效呢？我们的司法是有成本的，过了5年，我们再重新启动对这个盗窃5000块钱案件的侦查的时候，证据还有没有，对不对？
我们再重新把这个侦查呀、检察呀、司法人员全部拿出来的时候，这个成本有多大？这也是我们司法的一个考虑。所以说，我们看诉讼时效，它是跟罪行的轻重是成正比的。罪越严重，我们的诉讼时效越长。那么被告人在中间又犯罪了，我们诉讼时效又延长，它其实都是有一定的这样的考虑的。还有一个最高人民检察院有一个过了追诉时效，认为有必要的可以进行核准追诉。同时，我们刑法中对于追诉时效也有专门的对被害人啊和他的亲属啊也有专门的保障。一个呢是，如果被害人或者是他的近亲属啊提出控告，应当立案，而侦查检察机关不予立案的，那么这个是不受追诉时效的限制的。第二个呢，就是如果侦查机关已经立案侦查，犯罪嫌疑人、被告人逃避侦查、起诉、审判，就是逃避诉讼程序的，也是不受追诉时效的限制。所以我们经常会看到说，这个人东躲西藏了20多年，已经远远超过了20年的追诉时效，被抓回来还是被追究刑事责任。这个故事里面的每一个人物，在过去的这些年里面，因为他们一步做错，导致他们这些年过得就是非常的不踏实。于是他们在这个过去的一段时间之内，不光是自责，而且现实生活当中有一些人开始去尝试一些行为，主动弥补自己曾经犯下的错误。在法律层次上，你们会去怎么样看待这个行为呢？法律上，我想首先有一个概念，就是罪责自负。那么无论多少年前发生的事情，那么你首先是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任。当然，我说法律不是无情的，我们法律有一系列的规定，给这些人有一个宽大的一个机会。比如说最明显的，我们有一个自首的制度，尤其对这种拖案多年的，证据不好的，我回来主动交代的，我们在量刑的时候会有一定的考量。在服刑的过程中，你确实有一定的悔改，没有人身危险性了，我们还有一些假释的规定，对吧？你可以有条件的提前释放，都是有这样的规定，还有减刑啊，都是可以的。我们刑事政策叫惩前毖后，治病救人，这也是我们中国人的古话。我们在判案子的时候我们经常会有这么一句话，叫被告人什么呢？认罪悔罪，这么的体现他一个悔过的一个态度。当然了，我们所讲的这个认罪悔罪不是简单的说讲我错了，我后悔，我不应该犯，这个当然要有这样的表示，但是更多要体现在你的行动上。不管怎么样，首先为自己曾经犯过的错要承担责任，这个责任就是罪责，就是被剥夺自由，被剥夺相应的资质，被剥夺相关的财产。那么其次呢，他要在教育改造的场所接受教育改造，改过自新。除了那些罪大恶极应当适用极刑的犯罪分子，不管是我们国家的刑法，还是刑事诉讼法，还是相关的刑罚的执行制度，都给了这些犯罪的人，曾经犯过错的人改过自新的机会。这个人哪怕是被判了10缓，他也有可能通过不断的在监狱里接受改造来换取减刑。当然了，这个减刑它是有非常严格的限制的，归根结底上落在一个字：改。怎么改？那么我们是提供了非常完备的途径和路径供他去走去选择。而其实我觉得这一块很多人其实可能本身就没有这种所谓的自我救赎或者是承担责任的意识，所以我们这几年在做家庭教育的时候就特别强调，像这样的意识其实要对孩子是从小教育的。所以在道歉的教育里，我们有个4R 理论。第一个 R 是你要重新思考一下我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事情，第二个就是你要承认我在里面是承担什么样的责任的，然后第3个 R 是我要求得当事人的谅解，我要正式的去跟对方赔礼道歉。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第4个 R， 很多的家长会把第4个 R 就忽略掉，就是你要为别人的损失，你一定要做出补偿。法律的方式在日常生活中就是赔礼道歉的4个 R， 尤其最后那个 R， 它要有行动去弥补这个过错。那么最后我们要聊的一个话题，你在过去的时候曾经有过不好的过往，这些阴霾该如何走出去？我们在社会学里有一个叫 ABC 理论，就是说一个事情发生以后，你会有个反应和行动，但它其实不是直接的，它中间有个 B 就是你是如何认知这个事情的。我们有一个非常专业的术语叫解释风格。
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对于 A 这个事实是无法改变的，但是我们的解释风格是可以改变的。其实真正影响我们的不是事件本身发生的这些事儿，而是我们对于这些事所赋予的意义。我们在做大量的研究里发现，从小被父母打的孩子，有的人他将来真的也成为了暴力者，但有的人成为了警察，有的人成为了坚决暴力零容者，就在背后他的解释的逻辑体系和风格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当然呼吁社会能给每个人创造更好的发展环境，但从个体角度来讲，我们能做的可能是有意识的去改一改我们的解释风格，看看什么样的解释风格更加能够让我的生活变得更好，而不是让我沉迷在那个原因里面。所以即使我们身处逆境，有的时候也能焕发生命力的。生活给我以痛，我却报之以歌。我们一起携手往前走，也是一种生活方式。是的，改变大家对于这样过往的一个认知，其实非常重要的。那当然，今天我们故事聊到最后，我们会发现，我们不光是分析了案情，更多的是发现生活当中会比案件要复杂的很多。暂时的黑暗和创伤或许呢会萦绕在我们身边，但对于美好和正义的追求，希望这个社会变得更好，会让我们重新滋生面对生活和真相的勇气。我们需要相信正义的存在，哪怕是迟来的正义。那再次谢谢3位老师和大家的分享。我们大侦探合议庭下一期再见。再见。大侦探9联合微博共同发起大侦探全民普法课堂主题活动。本季大侦探全民普法课堂再度升级 3.0 模式，和北京大学、武汉大学、中国人民大学、中南财经政法大学、西南政法大学、西北政法大学、华东政法大学7所国内知名政法高校共同诚邀全网观众一起分享讨论节目中的法律知识以及日常生活中容易忽略的法律常识，推动全民普法教育。上微博带话题大侦探全民普法课堂大侦探，发布相关视频、图片、文字，分享日常生活中容易忽略的法律常识，或观看大侦探合议庭特别节目的观后感，即为成功参与。优秀投稿将有机会在大侦探9节目片尾中呈现。这个故事是一个挺唏嘘的故事吧。大家最初都抱着一个很美好的愿望，但是到头来发现，所有的一切，包括自己的信仰，都是虚假的。可能这对很多人来说是一个打击吧。因为我们这些玩家每个人都面对过黑暗，也直接面对自己，比如说之前做过的一些事儿，包括熏火烧跟小雪的这段关系。熏火烧他做了很多不好的事儿，他也要自己去承担这个恶果。就是一个人的成长，不论底色如何悲惨，它总是有一个支点是可以让你往积极的方向去走的，客观的、理性的去看待你自己的人生吧。如果你现在正在面临一些挫折和困难的话，你就尝试努力的给自己找一个坚实的支点，继续往前走吧。因为人总是要向前看的。其实更多的揭露了像 T 集团这样的一个非法组织的恶，完全把人视为一种牲口或者一种资源，完全是挣钱的工具，不择手段对人性的漠视，就是危险无处不在啊！大家一定要提高警惕，相信这个世界是美，但是也一定要懂得更保护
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关注微博官方账号“大侦探”官微，查收节目惊喜名场面。上微博搜索节目“大侦探”话题页，参与更多精彩互动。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深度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谈新社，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新闻客户端合作平台凤凰新闻，特别合作网易有道词典、美图秀秀、腾讯地图、WiFi 万能钥匙、讯飞输入法、怪兽充电、火山人密室、X 先生密室。媒体合作中国青年网、中国新闻网、国际在线、北青网、红网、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